首次上稿。13:09更新时间16:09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中央气象局在今日中午15:15针对全台15县市发布大雨特报，请民众出门在外多加留意天候状况。大雨警戒地区为新北市、台北市、基隆市、宜兰县、新竹县、桃园市、花莲县、苗栗县、台中市、云林县、南投县、台南市、嘉义市、嘉义县、高雄市。中央气象局表示，因对流云系发展旺盛，今日亦有短时强降雨发生，大台北、台中、南投、嘉义至高雄地区及苗栗以北、宜兰、花莲山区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，请注意雷击及强阵风。气象局也在下午3:12针对台北市、新北市及基隆市发布大雷雨即时讯息，持续时间至下午4:15为止。气象局指出，旺盛发展的对流常伴随打雷、闪电与剧烈降雨，并可能出现较强阵风甚或伴随冰雹发生，导致路面湿滑，步行与开车请注意安全，切勿在河流、溪涧或低洼地区逗留。大雷雨示警区域包括台北市松山区、中山区、内湖区、士林区、北投区、新北市新店区、石碇区、坪林区、乌来区、西址区、金山区、万里区、基隆市七堵区、